胶色，这乌的无好。伊爱做袂出来啦，爱小可有公鱼有造鱼啦，爱公鱼有造鱼的啦。 然后其实，伊这要倒进水就好啦。伊这是用迄个粉质，所以它是适当高。啊，遐毋是伊迄有网啊吗？无啊，伊无滤网哦。恁这是毋是较粉质较细？应该无差吧？伊种这水溶性，你水溶性的物件应该是还好。你若水溶性的，啊，是种水溶性的物件，毋是迄个按颗粒状的。哦，啊，但是我是分的。 那肥料，肥料，哎，肥料我要去，肥料买下，讲迄个肥料甲已经买下，要气喷啊。米内底我甲叫出来，叫出来看。是啊，好寒，啊米内底了。 6吗？啊，不够电哦。啊，我全部放。电个话电池啊，电池啊，蛮电哩。无啦，伊这哎，咱们电池。帮我上传一下，生产的。我不管你啦。来，你就看人看迄尔啦，拿给我补一下。哎呀，推开尔。这不算啊。中年啊，我这啦，手管哦，今仔袂使哦，手管偌贵啊！你看卖有无？迄手管呐。有点简单。
哦，安尼差不多啦。哦，安尼。看你们不要注意啊！那个头在撑，应该跑在撑。好啦，我们也会讲。这个物件哦，其实袂当用目睭看，你拢爱用指啊，你这拢有电脑设定，啊，可以对球的水平。咱袂当，这种物件一定是用试纸一起吼，伊这个就是拢会分掉，吼，这拢会分掉，这常用，这种有时间哦，之前打鱼遐有人用迄个菜瓜啦，哦，用菜瓜啊。就是爱新的物件爱去试看伊效果安怎吼，啊，咱用目睭看吼，其实后面啊伊咧喷出来迄个分子吼，这拢有一定拢是足细的吼，就是讲伊毋是咱像迄种咧抓出来安尼尔，伊是足细的迄种咧。